大侦探，你快点起来，我快憋不住了。咋了？你尿急啊？不是，我这股傻哈之气又压制不住了，我要犯病了。快，你快给我几个大嘴巴子，让我找回自我。鼾声渐起，看来我们家狗剩子是睡着了，就连睡觉脸上还挂着这种标志的姨母笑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是不是梦到你死去的二舅姥爷了？我给的面包好吃吧？嗯，好吃好吃。我摸一下这小猴啊，滚，这是我自己生的猴，你自己不会生啊？我看你不像什么好人，是不是想偷我的猴？少给我装大尾巴狗，别以为你个儿大我就怕你。要不是笼子挡着，我把你屎给你打出来。咋这么不禁动呢？跟你闹着玩呢。我跟你讲啊，你骂归骂你，你别动手啊。大家都是文明狗，你把我打拉了，臭死你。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我邻居养了一只哈士奇啊，太可怜了，当土狗养了。哎，他发现我了，他发现我了。嗨，小帅哥，你好啊。滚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